金光神咒，天地现状，万气本根，讲述万劫，正我神通。三界内外，唯道独尊，体有金光，福应我心。视之不见，听之不闻，包罗天地，养育群生。双持万变，心有光明，三界是为我地使用。万神条例，易事雷霆，鬼妖丧胆，精怪妄行。雷有霹雳，雷神文明，东会高铁，我气洋洋。金光xuất hiện，红河真人，急急如玉帝上帝的灵贴。